新勇歌物语2342018年9月20日，阿扁把第一次献给参选台北市长的姚文智。永帝，根据媒体报道，9月19日上午11点多，阿扁在姚文智市长参选人搀扶下，拄着拐杖走到高雄住家大门口，并搭着姚文智的肩膀接受媒体拍照，但对媒体提问仅表示谢谢后离去。尽管如此，已经是阿扁的第一次，阿扁把第一次献给参选台北市长的姚文智。勇哥，姚文智说，为了台北市长选举来寻求阿扁的支持，也听取他对选举和未来市政的意见，同时特别邀请阿扁担任选举和未来市政最高顾问，感谢阿扁欣然允诺。姚文智又说，过去阿扁在台北市三足鼎立情况下获得胜选，这样胜选的经验，希望在后面选战两个月能随时给他经验传承。此外，过去阿扁担任北市长时是史上最好市长，希望未来市政主张推动能再创下过去绿色执政品质保证的佳绩。小勇，姚文智也说，阿扁自己还记得他2012年当选北市唯一立委时，就曾多次鼓励他说，年轻一代要勇于承担责任，要他准备参选台北市长。是不是真的？勇哥，当然是真的。当时柯文哲不晓得还在那里。阿扁看出姚文智是国家不可多得的优秀人才，有朝一日将是台湾的国家首都台北市长。永帝，可以简单说一下姚文智和阿扁的特殊关系吗？永哥，姚文智出任阿扁政府的新闻局长还比郑文灿早一任呢。姚文智在阿扁落难时曾多次前往鬼地方探监，阿扁被借护到蜀桃就医，姚文智也是第一个赶到的。后来住进北荣精神楼，有一次姚文智跟陈其迈委员一起前往探视，阿扁再次当面鼓励他参选台北市长。如今郑文灿要连选连任桃园市长，陈其迈也将成为高雄市长，姚文智呢？他更有资格吧。永帝，绿色执政品质保证是怎么来的？勇哥，1997年县市长选举，时任台北市长的阿扁筹组宝岛希望助选团，全国走透透，以绿色执政品质保证作为 slogan， 讲的是阿扁市长的台北经验，和一般认知的宜兰经验没有关系。永帝，近周刊报道阿扁直言，姚文智现在的选战打法有问题，不只难看，根本稳死的，我真的担心他拿不到 15% 的票率。阿扁也以自己参选总能逆转胜的经验分析，姚文智要先想办法拼到第二名，而不是一味想着胜选才真的有可能当选，指的又是哪一次的成功经验？勇哥，阿扁也是这样的剖析给姚文智参考。1999年921百年大地震，阿扁是政治受灾户。原本阿扁民调还有第二，921大地震把阿扁震成第三。选前三个月，阿扁再从第三变第二，最后从第二冲到第一，终于逆转胜。